大家好，我是栗子，今天我们一起来开箱灰姑娘的公仔吧。有六个公仔加上一个隐藏款公仔哦。这款灰姑娘和王子的脸我觉得没有做得很好，但礼服的皱褶做得还不错。神仙手上有拿着仙女棒哦。接着是南瓜做的马车，整体来说我觉得还不错。再来是两只小老鼠，杰克和葛斯。最后是隐藏版的玻璃鞋，可惜旁边的老鼠杰克做得很粗糙。